15 Pro 边框断裂，屏幕粉碎性及漏液，我们该如何修复呢？现在我手上是一台很火的原色水泥灰，故障呢也是肉眼可见，重摔受力点在左下方，钛金属边框信号线处已经断裂，屏幕外屏粉碎，放大看内屏已经有一点漏液了。这台机器的风险性呢还是很大的。面对这种情况，咱们应该如何修复？维修之前，先给手机测试一下全部功能。功能正常，触摸完好。松开尾插螺丝，打开屏幕，苹果的内部一如既往的工业整齐。拆下屏蔽罩，取下屏幕，将屏幕酥油层打磨掉，达到磨砂的效果。这一步操作呢，就是进一步增加摩擦力，更牢固。点上 UV 胶，贴上钢化膜，固化粉碎的部分，这样分离屏幕的时候才能将风险性降到最低。成功分离下液晶，卷干净 OCA 残胶，点亮屏幕。我们再来测试一下，触摸正常，漏液的地方呢也并没有扩大，证明没有翻车。清洗干净屏幕，贴上新的盖板，贴合之内取出。我们来看一下整体效果。屏幕部分呢就操作完成。接下来我们修复断框的问题，因为没有错位，我们只需要通过专业的设备点胶强压，就可以恢复到原有的效果。看一下修复完后的效果。清理边框四周的防水胶，贴上一张全新的原厂胶。同样，屏幕边胶也要清理干净。安装回屏幕，合上屏幕，测试一下全部功能。问题完美修复，贴上一张全新的钢化膜，保压一下，恢复手机的气密性。信号键检测通过。最后整体看一下修复后的整机效果。好了，今天的维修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关注我看更多维修视频。